是来自斯里兰卡的选手马塔卡。第九道这样的一位，要论这个赛季谁在本单项当中表现最好的话，还是印度的巴斯卡尔，12秒10。巴尔此前参加了400米 T64 级的比赛，所以呢，在这一项体能上的消耗，包括在抢跑在起跑位置上的这个优势也是比较在意的。来看这一枪，好的，比赛发枪，这一枪非常的顺利。在前半程呢，我们看到来自马来西亚的选手伯纳德处于领先的位置，但是到了后半程，在第八道的马塔卡完成了逆转，11秒60。斯里兰卡选手马塔卡启动反应并不是最快的，但是呢，他在途中跑阶段途中加速，并没有放弃，而是死死地咬住伯纳德。到了最后的20米，完成了逆转，完成了反超。我们之前所担心的沙特选手阿萨纳，他的体能问题其实呢也是比较令人担心的。确实呢，400米的选手去参加100米，他的启动反应，他的短距离冲刺能力不如这些专项选手要更出色。这个时候可以说伯纳德还是处在领先的位置上。马塔卡最后的20米完成反超，这个成绩呢是经过电子计时修正之后11秒63，刷新了全新的赛会记录。伯纳德呢11秒86，这个成绩也比原来的亚残游会记录赛会记录要快上1%。阿桑纳的跑出了赛季最佳的表现，12秒07。